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五，华强北淘机我最快。今天我们依旧来到全国最大的二手机批发市场，关注我所有手机的批发行情都在这里。苹果13也已经发布有一段时间了，那么现在市场旧款机型跌了多少？接下来就带你们去二手机市场，给大家分享一下如今的二手机行情是怎么样的。来到市场，我们优先帮这位辽宁的粉丝李先生去市场拿一个苹果11 Pro Max， 手上这台呢是一个无锁 256G， 外观成色呢也是一个99成新，没有磕碰划痕。目前市场行情的话是在一个5100左右的预算，这台机器呢电池容量也是非常高的。这位老哥呢也是关注我们很长一段时间了，跟我们谈视频确认是小五本人，所以也是很放心，让我们去市场帮忙淘这个机器。相比苹果12续航上了拉垮问题呢，11 Pro 续航要好很多。电池容量的话，它是有一个3969毫安，屏幕也是一个6.5寸的 OLED 屏，显示效果非常细腻，屏幕占比也大。内置 A13 的处理器，性能方面呢我们也是不用担心。后置3个摄像头，支持超广角镜头，1200万的像素，拿来当主力机用个3-4年呢，性价比也是非常高的一个机器。12系列的机型呢也是跌了不少。现在我们是帮这位浙江的粉丝李先生去市场淘的一个苹果12黑解无锁，这是一台128G 的，外观成色95星。目前市场行情的话是在一个4500到4600左右的预算，128G 的话是在3700左右。相比无锁国行呢，这边也是有个不少的差价。内置都是 A14 的处理器，性能方面也是不用担心，运行高配置游戏也是不会卡顿。屏幕的话也是采用一个6.1寸的 OLED 刘海屏，后置双摄1200万的像素，同时呢也是支持5G 网络。如果你有双卡需求的话，还可以单卡改双卡。相比其他旧款机型，12系列的机型呢，拍摄也是要比较高清一些，对手机像素这块方面要求比较高的。12系列的机型也是非常值得入手的一款机型。预算在3000左右呢，想入手一个游戏机，要求性能要好，屏幕要大，可以选择我们手上这台 XS Max。手上这台呢是一个无锁 256G 的95成新，目前市场行情的话是在一个3400左右的预算。这台机器呢是这位山东的粉丝冰先生让我们去市场淘的一个机器。这位老哥呢刚好在看我们直播，预算在3000左右，所以呢我们也是给这位粉丝推荐了这款机型 XS Max， 内置 A12 的处理器，游戏性能特别强悍，机身散热效果呢也是非常不错的，屏幕也是一个6.5寸的 OLED 屏，不仅屏幕效果好，而且还是6.5寸的屏幕，整体的一个握起手感呢也是非常的巴适。电池容量也有一个3174毫安，后置双摄，拿来当主力机或者游戏机用个2-3年呢，性价比也是非常高的一个机器。现在我们再来帮这位辽宁的粉丝蒋先生去市场收一个苹果 X2， 手上这台呢是一个黑解无锁3网通，插卡就能用，外观成色95成新64G 的，目前市场行情的话是在一个2000左右的预算，在2000左右呢，苹果 XR 性价比也是非常高的一个机器。首先呢，它是内置 A12 的处理器，游戏性能强悍，单层主板的设计，机身散热效果呢也是非常快，屏幕也是采用一个6.1寸的 LCD 屏。虽然说后置只有单像头，但是1200万的像素呢，拍摄呢也是非常清晰的。同时电池容量呢也是有一个2942毫安，拿来当主力机或者游戏机用个2-3年呢，性价比也是非常高的一个机器。然后我们再去安卓市场帮这位广西的粉丝黄先生去市场淘一个 Mate 30，手上这台呢是一个4G 版本8+128G 的，相比5G 版本呢，这里也是有个600左右的差价，性价比也是非常高的一个机器。这位粉丝呢也是经常看我们直播，觉得5G 没有什么性价比，所以也是叫我们去市场帮忙淘一个成色好一点的机器。除了不支持5G 网络呢，其他都是一样的，内置都是70990的处理器，6.62寸的直面屏呢，打游戏也不会出现误触的情况。后置3像头，4000万的像素，电池容量也有一个4200毫安，拿来当主力机用个2-3年呢，也是完全可以满足日常生活需求。预算在2000左右呢，有什么华为的机型值得入手？可以选择我们手上这台华为 Mate 20 Pro UD 版本，支持指纹面容解锁的8+128G， 外观成色呢也是一个99成新，没有磕碰划痕。目前市场行情的话，也是在一个2200左右的预算，性价比也是非常高的一个机器。内置搭载70980的处理器，运行游戏呢也是非常顺畅，屏幕也是采用一个6.39寸的 OLED 双曲面屏，后置徕卡3摄，4000万的像素，电池容量也有一个4200毫安，不论是性能、配置、续航各方面呢，拿来当主力机用个3年左右呢，性价比也是非常高的一个机器。同样预算在2000左右呢，又想入手一个支持5G 网络的曲面屏，可以选择我们手上这台三星 Note 10，它是一个5G 版本，12G 的运行，256G 的内存，外观成色95到99成新。目前市场行情的话是在一个2300左右的预算，性价比也是非常高的一个机器。内置搭载骁龙855的处理器，6.3寸的双曲面屏，支持指纹面容识别，后置3像头，1200万的像素，电池容量呢也有一个3500毫安，同时也是配有一个原装的手写笔，整体的一个外观、颜值、手感、性能各方面呢都是非常不错的。手上这台呢，我们也是帮这位湖南的粉丝黄先生去市场淘的一个机器，1000左右的预算呢，最具性价比的5G 手机，可以选择我们手上这台三星 S10 5G 版本8+256G 的，外观成色呢也是一个99成新，目前市场行情的话是在
在一个1800左右的预算，性价比呢也是非常高的一个机器。首先呢，它不仅支持5G 网络，而且还是一个256G 的大内存，屏幕也是采用一个6.7寸的三星2K 柔性屏，屏幕显示效果非常细腻，后置拍摄呢也是非常清晰，系统运行顺畅。同时电池容量也是有一个4500毫安，拿来当主力机用个2-3年呢也是可以的。关于配件这块呢，现在我们一起来介绍一下。手上这款手表呢，就是目前市场非常火的一款手表，华强北版本的 GT2 Polo 保时捷终结款。那这款手表它有什么亮点呢？首先它是采用一个316不锈钢的材质，屏幕的话它是采用一个 AMOLED 的454×454的高清视网膜，显示呢也是非常清晰，同时也是带一个息屏长显。功能上面呢还是非常实用的，而且它还是有一个那个 MP3 音乐独立播放的。它是有配一个黑色的硅胶表带、黑色的皮带跟一个黑色的钢带，配件也是非常的多。这个的话是在一个400左右的预算。然后这款手表呢是一个华强北版本的 S6， 华强北版本的苹果 S6， 它的功能呢也是非常齐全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：消息、电话、蓝牙、通知、心电图、睡眠监测、运动、心率、血压、血氧、蓝牙音乐。省电模式、QQ 通知、微信通知，功能呢也是非常齐全。然后它也是一个支持磁吸充电的，这个的话是在一个200左右的预算，性价比也是非常不错。下面这2款耳机呢是一个无线蓝牙耳机，这一款的话是目前市场推的最火的一个 1562M 的2代的，然后可以看到跟正品一样的外观设计，然后续航时间也是非常不错的，音质也是非常好。这款的话是在一个100左右的预算，这款呢是一个1562A 的，然后支持降噪、改名、通透的，基本正品有的功能它都有，然后续航时间也是非常好的。它是带有一个降噪的，打游戏的话用这个是非常适合的。这个的话是在一个200左右的预算。好了，今天的话就差不多分享到这了。如果说喜欢小五的，给小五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